怎么现场打爆阿离？开局第一波兵线让他吃，他吃完一定会去打河蟹，我们尽量卡在外面清兵。兵线一建塔，虞姬是很难控补刀的。张良过来反蹲一手，没控住阿离，阿离直接翻打了。对面辅助也过来了，我们现在是打不过他的。你看一下经济，他比我高200-300块钱，他一定是对我有想法的，让他先动手就好了。A 一下走 A 卡他距离，他开狂暴想 A 到我，必须要扛他 ，A 不到我。太乙，你是想留下了，可是不够啊！一闪必中。百用百灵的无敌思路啊！打这个鸟，占这个草丛，看它在哪里。这个鸟被称作智商检测鸟，它就像一个开关，你敢打我就敢来。注意这个鸟，别继续打。阿离肯定是要回上面的，漏了，假动作去射这个鸟，但是一闪一大 A2A 顺鸟，他根本反应不过来的。这个阿离他已经没法玩了，他前期压我300块钱，全部给我吐出来，我压他3000块钱，你还走这个墙呀？阿离没跟你说不能走啊！又打架了，随便瞄一箭就可以，一闪必中 ，A 接大，62就能打阿离，他没机会的。看好了，满血阿离，哼，刚出来你又得回家呀，这我都不知道怎么出呀，你凭什么出来碰对面呀？张良跟闪了，不用着急，他人都看不到我就没了。射完一技能继续压塔，有人说张良辅助不好压塔，一到对面高地就拉闸了，那我1万经济凭什么不能去开团？一闪必中拉进去，黑大 A2A，肉身剑穿秒双 C，这不随便赢吗？